今夜就住在这儿。皇上不能这样！爱妃，朕想你都快想疯了。皇上，皇上。 真是打扮啊！皇上，参见皇上。爱妃，快过来坐。爱妃，最近身体如何呀？还好，皇上。皇后呢？皇后现在比朕的架子都大吗？快去请她去。是。来。哎呦，皇后娘娘，皇上催你呢。知道了。皇上不高兴了。皇上有了冯昭仪，还要我干什么？哎呀，轻点儿。是。 参见皇后娘娘。臣妾参见皇后娘娘。臣妾给皇上请安。啊，免礼。皇后请坐吧。爱妃，这是新来的贡品，你尝尝。皇上，我减肥呢。皇后坐吧。我不愿意和这个狐狸精同坐。姐姐，你说谁？哼，说谁？ 你心里还不清楚吗？皇后，要注意自己的仪态。皇上，这个狐狸精目无皇后，以下犯上，为所欲为，你却一直纵容她，你已经被她迷得昏了头了。大胆！皇后辱骂朕，罪不可赦，立刻贬为庶人，收回皇后册，打入冷宫。皇上开恩！皇上息怒，饶恕皇后娘娘吧，请皇上开恩，就放了皇后娘娘吧，放了皇后娘娘吧。谁都不要求情。皇上连皇后也不惯着，天哪！看来皇上没杀我，还真是万幸啊！皇上息怒，皇后顶撞皇上，都是源于臣妾。 是我让姐姐生了那么大的气，皇上，你发发慈悲，网开一面吧，饶了姐姐吧，饶了姐姐吧，饶了姐姐吧，皇上，皇上。妙莲，你这又是何必呢？皇上，您就饶了姐姐吧。哎呀，来，快起来。妙莲。 你还是这么的宽宏大量，好吧？朕今天都看在妙莲的份上，先饶了你吧。妙莲，朕以前生气的时候，都是你陪着朕，现在你也陪朕走走吧。这些年，你与朕最亲近，朕明天就废了皇后，立你为后。皇上万万不可！皇后只是一时的气愤，再说了我也有错啊。如果你这个时候废了皇后，那岂不是让人觉得我仗势逼人，连皇后都容不得？就算当了皇后，也没有办法服众啊。可是皇后当着朕的面，
都敢如此的侮辱你。如果朕不在，还不知道他会用什么手段来整你呢。其实也怪我，是我没尊重他。妙莲啊，你恢复到以前的样子，朕非常开心。皇上，你放开我！皇上，你放我下来！皇上！皇上，你想干嘛？朕能干嘛？你是朕的爱妃，朕今夜就住在这儿。皇上，不能这样！爱妃，朕想你都快想疯了。皇上，你别这样！皇上，你别这样！皇上，饶命！皇上饶命！皇上，我真的不是风昭仪，我是风风。皇上，你饶了我吧！皇上，你放过我吧！你总是这么说。冯妙莲，你怎么了？啊！皇上，我是一个来自1000多年以后的人，我不知道为什么我就误入了皇宫，我只是跟他长得比较像而已。又说鬼话！皇上，你不能这样，我求求你了，皇上！皇上，你要是再这样的话，我就只能自尽了。冯妙莲，我最恨你一副高风亮节的姿态。我们从小斗到大，我处处都比你好，就总输给你。哼，我倒要看看，到底是谁笑到最后。家业，妙莲，家业，你那天做法是算好了会有雷鸣闪电吗？对，这就是观天象吧？你可比我们那个时代的气象站厉害多了。你一次一次救我，没有你，我都不知道为什么活。你放心，只要有我在，你就不需要害怕。有你在，我什么都不怕。对了，你说的莲花山大天坑，我已经找到了。你真的找到了？7天后，寺庙会为皇宫做一次大法事，我已经算好了。那天是你回去的唯一机会，到时候我会想尽一切办法把你送出去。我怕你忘了回来，不记得我在，你就像天边的云彩，我无法将你拥入怀。把这个拿好了，陪你看的那这个会保佑你的。一不复存妙莲，做好准备。缘分纠缠今生，却没留下任何可能。这毕竟是皇宫，别让别人看见我。赶紧回去。回忆还残存，我们缘定今生，情分确定在了今生，用痴心等待和你再走一程，也不负我的真。